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收看小百科太太。我们指甲的状况可以反映我们身体某些器官的健康状况，因为指甲可说是反映身体潜在健康问题的镜子。中医认为，肝脏功能一旦有问题，可以通过指甲反映出来。如果你的手指指甲表面出现了一条一条的细数纹的话，这是肝脏对你发出的健康警告。指甲表面不够光滑，出现一条条数纹，表示最近操劳过度，睡眠不足，这是在提醒你要多注意休息，别熬夜。如数纹一直存在，则很有可能是肝机能衰弱、毒素寄存体内的征兆。因此，如果发现你的指甲上出现数纹，记得要多休息，早睡早起，不要熬夜，以避免肝病的发生和恶化。还有平时要多吃一些可以养肝的食物，这样能防止肝脏病变。我们现在就一起来看看哪些食物能起到养肝护肝的作用吧。一、枸杞，建议大家平时可以适量喝一些枸杞茶。大家只需将大约15颗枸杞放入一杯热水中浸泡30分钟后饮用，每天坚持喝1到2杯即可。大家也可以将枸杞直接食用，每天不要吃超过40颗。中医认为，枸杞入肝肾二经，具有滋补肝肾、益精明目，常用于治疗肝肾虚损、精血不足所导致的腰膝酸软、头昏目眩、虚劳咳嗽、耳鸣、遗精等症。还有由于枸杞当中含有的枸杞多糖，可以使身体内转氨酶水平降低，另外能够加快受损肝细胞恢复，还可避免脂肪在肝脏内堆积，减少脂肪肝的患病率，从而加快受损肝细胞的恢复，以及加快肝细胞的生长速度，对肝脏起到很好的保健效果。二、富含硫化物的食物。洋葱、大蒜、葱等富含硫化物的蔬菜能促进肝脏生产谷胱甘肽，中和细胞中的自由基，起到促进糖、脂肪、蛋白质代谢、清除自由基、保护肝脏和解毒等功效。谷胱甘肽本身的解毒和抗氧化能力，使得谷胱甘肽具有重要的保肝护肝作用。洋葱、大蒜、葱等富含硫化物的蔬菜都含有二烯丙基硫化物，这种成分可增加解毒时所需的酶，可以起到恢复被损伤的肝功能的作用，也能增强肝功能，还能起到预防肝病的作用。如果大家觉得我的视频对大家有帮助的话，记得按赞还有订阅我哦，也记得按下小铃铛，才能在第一时间收到我的最新视频。谢谢大家的支持，拜拜。